而不得，应该是感情里最大的意难平吧。喜欢一个人，喜欢的骨子里设想过和他在一起的千万种幸福，结果却也只能到喜欢为止。对他如此情深，却又难以启齿，内心酸涩又无望，煎熬又挣扎。放得下天地万物，唯独放不下他，这种感觉相信很多人都经历过。我曾经也很喜欢一个人，喜欢到即使隔着屏幕也想和他确立关系，喜欢到每次只要听见他的声音就会觉得很满足，喜欢到每次手机一响都会觉得是他发来的消息。我想他对我应该也有过相同的感受，在那些撑着困意也要陪我聊到天亮的时候，在那些我每更新动态就会给我点赞的时候，在那些忙里偷闲给我打电话发语音的时候，在这些瞬间我想他也是想过要和我有以后的，他也会觉得认识我是他莫大的荣幸。如果我们能将这个现状一直维持下去，或许现在我们也会成为别人艳羡的一对，我们也会手牵手走在大街上，与人声鼎沸中将十指紧扣，我们也会漫步在傍晚的夕阳中，与黄昏时分拥抱彼此，我们还会三餐四季共度岁月长短。可对我们来说最难的事情就是维持现状，他一心想要离开，我一心想要未来。当人生目标和追求不一致时，我们就像天上的飞鸟和海里的鱼，注定不是一个世界的人。不同路的人不管怎么走都没法走到殊途同归，而他临走前却没有跟我打招呼，只是在一个寻常的日子里拉黑我所有的联系方式，就当这场相遇都只是我一个人的一厢情愿。后来我才领会到，其实很多关系都是如此，彼此之间如果没能善始善终，到最后都只是相识一场。和我结束之后，他很快就有了新欢，我看着他们亲密互动，你来我往，有那么几个瞬间我非常羡慕这个女生，羡慕她轻而易举就拥有了我做梦都无法拥有的人，羡慕她什么都没做就能后人乘凉得到我用离开为代价去教会成长的她。她的温柔稳重偏爱本该属于我的，现在都给了她。他们经常见面，她再忙都会抽空去找她，她会带她兜风，带她去跟朋友吃饭聊天，还大大方方在所有的社交软件上公开他们的合照，对我的亏欠她都弥补在她身上。他已经携新欢向旧爱致歉，而我还在耿耿于怀他为什么要离开，甚至我都不算是他的旧爱，因为我们从未真正在一起过，尽管差一点点我就可以站在他身边了，可也正是这一点点让我们的故事画上了句点。我问过很多人，是不是因为我不够好不够优秀不够温柔体贴所以他才不要我，他们都说不是。他们还说只要他不够爱或者不爱，那不管我多好都没用。那一刻我才知道，原来一个人做不了两个人的主，原来爱情讲究的是你情我愿双向奔赴，如果对方不愿意，你就算再喜欢也只是自作多情。喜欢一朵花，你可以摘下带它回家，或者给它浇水守护它长大。喜欢一首歌，你可以收藏起来单曲循环，或者充个会员把它下载下来。喜欢一个人的时候，你却只能远远地看着他，你不能勉强不能纠缠不能靠近，因为他的心不在你这里。人们把这种渴望却无法拥有的喜欢叫做爱而不得。
爱而不得的感觉，就像这段话形容的，在不冷不热的清晨，你浑浑噩噩的起床，漫不经心的揉着眼睛，发现屋里冷清，空无一人。你想起床，却缺点动力；想接着睡，却翻来覆去睡不着。最后红着眼，脑海中浮现一个人，这个人就是，哪怕你跑着去追，也追不上。他像天上的明月，虽然月光洒在你身上，却不会奔你而来。他像山野间盛开的玫瑰，芬芳艳丽，却不会为你折腰。因为月亮和玫瑰本就属于天地，而非谁一人独有。闻过花香就好，何必在意花为谁而绽放呢？见过月光就好，何必执着于月光是否同时照耀着更多人呢？在奔赴花香追逐月光的过程中，如果你因此见过更广阔的天地，这不就够了吗？喜欢一个人也是啊，爱而不得有什么关系？爱的过程比爱的结局重要的多了，你说对吗？这风铃更心动更接近，这封信还在怀念旅行。如果的爱情都太年轻，你是我想要再回去的风景。这别离被拼装成秘密，这出去美得像诗句，而我在风中等你的消息，等月光落雪地，等枫红染秋季的相遇，我重温午后的阳光，将吉他斜背在肩上。我看着你的脸，轻刷着和弦，情人节卡片书写的永远，埃及的广场公园一起表演，校园旁糖果店记忆里在微点。我看着你的脸，轻刷着和弦，初恋是枕边书写的从前，记得那年秋天说了再见，当恋情已走远，我将你深埋在心里面。校园旁糖果店，记忆。
记得。